最近国际赛 APL 都很频繁能看到菲尼克的登场，可是在台服菲尼克却是非常冷门的角色哦。到底菲尼克有什么魅力？我们就去排位玩给大家看吧。Hello， 早安，你好，秀哥。哎 ，Yoga， 今天在排位要用菲尼克走魔龙路，也是现在国际赛 APL 超常看见的打法。菲尼克天生就有位移技能，而且这个二技能能滚的距离还蛮远的，能穿非常多道墙。那再来是一技能也有不错的伤害之外，他的大招有点像重置后的貂蝉，那个大招啊随地丢，你可以很好的清兵，人就走掉。再来是，他天生自带开图功能，你看这国际赛视野是超级重要的一环，如果能够内建开图，那这个角色那是不是能够拿出来玩？当然还有一个重点啊，比赛有所谓的全局 BP 哦，他们会打一个 BOW， 在那五场内有用过的角色就不能够再用，所以教练都会合理的去分配一些角色，欸，大概是这样。好的，我们这场遇到的是泰雅哦，那泰雅刚刚被我们暴打一顿之后还敢吃灵鸟，我们完全是没怕他的哦，一技能锁定到二技能朝他滚上去，成功单杀，这就是菲尼克他所带来的惊喜吗？讲一下出装好了，我觉得菲尼克在以射手界的出装算是非常特别的，因为正常射手一定会出暴击类、圣剑加飓风双刀，但现在菲尼克主流的玩法还是以出钢铁加龙骨的方式为主啦。那我们这场用的出装呢，是这个 BNGDK， 他在国际赛那一场的出装，我只能讲啊，超级凶。王者加全能都直接出出来，为什么讲这两件装备一同时出就很凶呢？因为这两件是最贵的装备啊！你们想在比赛能够同时出这两件装备，代表他们比赛随随便便就是打20分钟以上，才有把握可以出完这两件装备嘛，对吧？再来讲一下奥义的部分哦，我观察了现在我们台服啦，好几个全服大神，他们所带的奥义都是带神剑欸，也就是这个菲尼克，过往的菲尼克啦，大家都会想要赶快出很多的攻速装备，就是我们丢完一技能的呼啦圈，赶快把那个四下普攻点开来，让敌人这个爆炸晕眩。但现在菲尼克的主流玩法已经不是以攻速为主流了，也不是以暴击为主流，而是改成攻击力为主流哦，这是蛮大的改变哦。我自己看呢，你要说观察一下最近菲尼克大家的玩法，确实欸蛮有趣的。那我自己玩下的感觉，我们前期不是丢个呼啦圈二技能撞害牙就直接单杀他吗？确实这个伤害在前期是非常不错的，那在后期呢肯定更不错的嘛，对吧？这场我们在魔龙路过得算是非常 happy 哦，只有奎伦找过我们，不过奎伦呢天生就是被我克嘛，我内建开图呢，啊，这只泰雅还想摊兵啊，滚过来加瞬移，又是一个单杀。单杀完之后，我看到脚底下有鬼了，我唰起来，啊，不就还好，我的队友都在我附近，他们来的非常及时哦，来的很快哦。那我们再摊一波兵，应该是没问题的吧？摊完这波兵就要赶快回家补个血喽。我怎么好像记得菲尼克之前重置，就以前菲尼克二技能可以滚两次嘛，重置之后这个菲尼克他只能滚一次，就被蛮多人炮轰说他是一个超级烂的角色。那没想到现在国际赛哦，还能拿出来玩啊，北拜啊，是吧？对吧？算是蛮出乎意料的啦。这边朗博来了，不过这个塔莎我们还是尽量避免，因为他们的奎伦没有露头，所以我也是有点怕怕的，有点怕怕的啊！突然这奎伦过来的话，一个塔杀就得不偿失了。再加上因为泰雅本身又有两段位移，所以你要杀他也没那么简单。对，就是容错率比较高的射手。那我们这个塔能拆多少就是多少。那泰雅刚刚是不是想出来点我？是吧？来来来，奎伦还是没露头。不过我因为内建开图的关系，所以我的位置能够走深一点，走深一点我们还有二技能能够脱险，这也是菲尼克最大的优势哦。下路打得非常激烈，上路清个兵，奎伦哦有了，我们刚刚在中路有看到他露头，所以我们这上路直接压，然后哦哟差一点点哦，
各位大家有看到吗？你要讲刚刚那个是失误吗？也可以这么讲，刚刚的失误点在于我直接往亥牙的脸上滚，但是我刚刚的想法是我想要秒掉那只亥牙，但是滚上去发现不对，我的血瞬间炸裂，所以我还是交了一个瞬移。 OK， 这中路打起来，我们黏着，哎，被弹走了，没办法黏着令月打，这样子我们拿到了 double kill， 双杀咯。我这五颗头，哎，我们闪电侠直接冲进去三双杀，太神啦。对了，菲尼克虽然我们奥义没有带攻速的，也就是觉醒，然后装备也只有龙骨剑跟晨星有加攻速，但其实菲尼克在丢一技能的时候就会增加 35% 的攻速，就算是一件大装的攻速啦，差不多。这场讲到底啊，还是要讲现在单排排位齁，比的真的叫做运气耶。哪一边的队友比较正常，像对面就有点怪怪的，他们没有辅助，我真的不懂为什么排位打到了星耀跟 S， 为什么打单排这个坏毛病死都不改呢？就不去选一个比较合理的阵容啊？到底啊？对啊，那个洛伦滑上来，然后哇，他不就还要玩这是菲尼克啊？玩一般的射手我已经死了。然后奎伦就会刷新，再去刷我们家的队友，所以这边其实奎伦应该能三杀的。而且好，还好，菲尼克的最大优势开图，哇哦！然后没捡到头，哎，这个令月，这样没死哦，哦，死了，死了，死了，你看，你看，那个洛伦还敢给我多少招？有菲尼克在，人家是很难蹲到你的。我觉得这也是国际赛最大的优势。对，哎呦，洛伦是不是空大了？你直接点上去，他滑非常痛，怎么那么痛啊？他就踩两朵花，我快要不见了。然后朗博帮我补了一条大的，给他一个赞。就剩下一只奎伦了，因为剩下他嘛，所以我们就直接一接大，我们直接把他逼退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压掉高地。但是主堡的话应该是没办法，我们刚刚被令月插一个四倍伤害。差一点就不见了，下路有兵，很好。这边我们要小心的是奎伦啊，这奎伦直接上来，我们可能都会不见哦。所以我们先往后拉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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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奎伦拜托不要哦。奎伦都还没露头，其实我超挫的。中路再带个兵，然后我一直在等奎伦先现身，一直都等不到，我就。自求多福吧，就反应速度要快一点哦。看到他的瞬间，我们二技能要赶快滚，滚走。这个洛伦直接滑出来，他的目标是我吗？哎，奎伦出来了，他的目标是老爷爷啊，就还好。他如果目标是我，我应该死了，因为刚刚二技能有滚过。哦，有看到奎伦，安心很多。就老爷爷牺牲你啦，那我们的血呢，又快要满了，应该是可以试试看一波。一波的方法呢，就是。先想办法把人家逼退，逼退，把我们的超级兵压到主堡里面去。只要超级兵一进去，他们就会急着想要出来清兵，一清兵就会被我们集火收掉。然后兵线来了，直接点主堡，结束这场游戏。菲尼克呢？玩下来的确还蛮好用的，分享给大家。我是佑哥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